建设海洋强国，我一直有这样的一个信念，发展海洋经济、海洋科研，一定要抓好了。我们对海洋的认识是在逐步的加强的，啊，你们要关心海洋、认识海洋、经略海洋，啊，下一步这方面要发力，啊，推动它的发展。关键的技术啊，要靠我们自主研发。海洋经济的发展呢，前途无量。祝你们再接再厉，创造辉煌，为祖国、为民族立新功。